芳芳小姐有身孕了，奶奶，不关紧的事情都是我一时糊涂，你千万不要责怪济南南。你怀了景的骨肉，是我们涂山氏的大功臣，何错之有啊！我死而无憾，我死而无憾呐，奶奶。 只要你摇头，我就相信你。涂山青，你否认啊？王姐，我不会争什么，我也争不过，我只求孩子可以平安出生，求天下看。 你生孩子，求我做什么？你这是什么话？奶奶，肚子里的孩子是我们涂山氏的嫡长重孙，当然要生下来。王姬，请问我的孩子可以平安出生吗？你的脉象平稳，无病无痛。 平日里注意一些，母子自然会平安。谢王姬，恭喜太夫人，恭喜奶奶，恭喜恭喜！